来看这个物件好漂亮哦，这个真的漂亮。这个我第一个，我觉得这个玉我很喜欢，这个好绿，这个好绿，这个好绿，好，请你叫它翡翠好吗？哎，翡翠，翡翠的。然后这个是差不多15年前买的。 15年，15年前，你一个大男人为什么会有一个蝴蝶的胸针？这也是我姐，我姐姐卖给我的。哦，哎，这个蝴蝶是把她家里不想要的都是。对，从那个紫水晶那边。也是发觉。这个是要给丈母娘的。哦。哎，这丈母娘15年前的，就已经做好了15年前，因为我觉得这个非常非常的这个绿，然后我觉得这个颜色太漂亮，然后再整个用个蝴蝶造型，我觉得女生，譬如说比较有这个长者，她戴一个这个，我觉得。 会，自贵气又好看，而且很容易就可以叫他女儿嫁给我。如果说一个见面礼送这个东西的话，但是我刚才算完那个塔罗之后，我觉得这个我还是留着好。忍不住要替你广告一下哈，家里有千金贵秀的哈，赶紧哈，赶紧来打电话联络一下好不好？这你有机会得到这个啊，喜欢翡翠蝴蝶的，喜欢打白的都可以打电话来啊。好，来这个真的很漂亮，我觉得，而且是15年前时候买的，而且这个翡翠很绿哈，绿，嗯，杨绿色哈，嗯，杨绿，真漂亮，真美，很漂亮。这应该是玻璃种的，哇，玻璃种的，老坑的。 所以说很漂亮，只是适合女生不适合男生呐。丈母娘嘛，她已经想好了。咱们也来评估一下，好不好？好，花多少钱买？我花了15000元。好，来，请见价，12万元。哇，很漂亮。从这个秦老板当中说很漂亮，我觉得哇，太棒了，涨4倍。 是，哎，这么贴心的人哈，不但对他未来的那个人准备了很好的礼物，对他未来为那个人的创造者也带了礼物来啊！你看这个诚意哈，真的是有诚意，非比一般哦，很认真的来这边征婚的，很会。秦老板别再帮他广告，但是我已经把我姐姐刚才这个卖这个水晶叫我买的这个过错已经忘了，这个我已经赚回来了，够了，3万5下，我这样整个，但是这个我觉得很划得来，因为我觉得我很。 喜欢，那这个摆越久会不会越来越贵啊？有可能吗？这个种水的东西很少，真的很少，所以贵了还可能再涨。唯一的缺点就是小了点儿，很难得。